讲的，对吧？好。Get the world now, we won't let you see. But there's one thing left to do. Now that the weight has lifted, love has surely shifted my way. Marry me today and every day.If I ever get the nerve to say hello in this cafe, say you will. Say you will. Together could never be close enough for me. Feel like I'm close enough. 按照我老公的理解，我们这车应该是蓝天亮。今天是儿子和媳妇新婚大喜之，祝他们美满幸福，永结同心，早生贵子。说实话，我突然觉得现场变得好安静，但是我想说，我并不会因此而觉得有一些尴尬，反而我觉得这样挺好的，因为我可以特别清晰地听到今天现场将近200位的家人送给杨毅和嘉瑞今天的第一次掌声，谢谢。
今天的这场婚礼，我把它的主题定作叫做两个学霸之间的婚礼。在接到这场婚礼的时候，得到新郎新娘他们的信息的时候，毫不夸张地说，在我从业10年主持，他们的学历应该是最高的。所以今天我临时决定在今天的开场，把两位新郎新娘他们之前在学习当中获得的成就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一下。杨毅，他从2002年起是北京大学清华大学计算机系获得了学士，再到香港美国加州大学获得了硕士博士学位，2013年完成了学业，先后到美国硅谷、英国伦敦从事人工智能的科学研究工作。掌声送杨毅，好吧。好，接下来我要介绍今天我们从杭州来的这位姑娘，她获得的一些成绩。那嘉瑞呢，在10岁就进入了上海音乐学院附中，16岁考入了英国皇家音乐学院，跟随着钢琴大师克里斯多夫·埃尔顿学习，获得了学士、硕士钢琴演奏博士学位。数年多次参加国内、国际的大赛获奖，先后也参加了伦敦、上海、杭州、法国、德国等音乐会的演出。那今天早上我在微博上看到了一句话，是这样说的，我想跟在座每位来分享一下：麦子和麦子会生长在一起，河流和河流会汇聚成河，当然优秀和优秀最终一定会相逢。就像他们的这段爱情，在过去的岁月当中，因为着一份同样的奋斗情分，最终他们站在了同样的最高点，于是在英国伦敦这个美好的城市有了美好的邂逅。那在一起整整3年的时间，那么从最开始的陌生人，再到后来的男女朋友，再到今夜我们都要成为彼此的相守，于是他们用眼前的这场仪式把五河和杭州的家人共同相聚在这儿。那开场前我听说杭州应该来了好几位家人，我不知道坐在哪儿，可不可以举手我看一下。哦，这边这边还有吗？应该这边也有。好，我觉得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五河的家人能不能响起一次掌声欢迎杭州的家人，好吧。好，除此之外，新郎特别的招呼我说，在开场一定要特别感谢还有3位，应该是他的好兄弟和同学。那第一位，他是来自于西安的夏春月，刁乃平和杨健也是从外地来到现场，再次掌声欢迎他们，好吧。我知道其实这一刻大家期待了很久，在台下的新郎和新娘他们好像也期待了很久。那今天首先我要有请出今天最帅的男人，他的名字叫杨毅，来掌声欢迎他的出场。 You are a song， 掌声可否在这里一点，好吧。首先我要跟杨毅在为自首恭喜一下，哇，今天真的好幸福，这么多的家人一起来参加你的婚礼，今天穿的也特别的帅气，手上的这束花也特别好看。那我听说今天杨毅为了感谢大家，给各位准备了一些感谢，对吧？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一下吧，掌声有请。谢谢主持人，谢谢大家。首先非常感谢我的所有的父老乡亲们，我的兄弟姐妹们，我的在座的亲人们，你们在这个金秋十月来到这里和我一起共同见证我们的婚礼，谢谢你们。接下来当然要感谢我们的父亲母亲，是他们用伟大的无私的爱呵护我们成长，谢谢我们的母亲。感谢上天让我和嘉瑞在茫茫人海中相识相遇相知，是让我们在一起
共同的生活，共同的成长，共同的进步。我非常非常的感谢他对我的工作和生活的支持，谢谢他。最后想说一句，五河是我的故乡，生我养我的地方，也希望我们的这场婚礼化作一份小小的祝福，祝五河越来越美好，祝大家身体健康，阖家幸福，谢谢。我觉得说的好棒。在开场之前，其实我刚跟杨毅在聊天的时候啊，有一个小插曲。其实我昨天下午就来到了五河，昨天下午呢应该是我跟杨毅和嘉瑞的第一次见面，但是在我回去的时候，真的我感觉就像好长时间没见的朋友，就像那句话说的一样，叫做与君初相识，恰似故人归，仿佛今天所有的一切都是冥冥之中注定的，他们的这份爱情是冥冥之中，今天两家人共同相聚在这儿也是冥冥之中。那当然在这一刻，我知道杭州那位特别漂亮的姑娘跟爸爸已经准备好了。所有朋友目光看向前方，细心的朋友一定会发现，刚刚嘉瑞挽着爸爸的手走到这方舞台的时候，我并没有要掌声，因为我真的不想打破今天中午这一份最好的画面。美美的新娘穿着美美的婚纱，今天你是这个世界上最美的公主，包括身旁的爸爸也特别特别的帅气。如果大家也是这么觉得的话，这一刻好像可以鼓掌了，谢谢。在这一刻，来吧，带上这束最美的花，朝着最美它的方向出发吧。杨毅，没错，用这个鞠躬感谢杭州的爸爸。这刻好像我不用再去过多的介绍了，今天之前他是嘉瑞的爸爸，而从这刻开始也将会成为你的爸爸。在这一刻我也希望杭州的爸爸能够放心，其实从今天开始您并不是少了一个女儿，而是正式的多了五河的这位帅气的儿子。在这一刻，杨毅你知道吗，爸爸一直在等，等待什么呢？等待你的一个拥抱，给爸爸拥抱一下好吗？也希望在叔叔在这一刻能够把两个孩子的手放在一起。我相信当你在做完交接的时候，现场200位的家人一定会鼓掌。开场之前我还特地问了一下杨毅，我说五河有哪些地方还是值得一去的，他跟我说了一个地方叫做沱湖，对吗？而且现在正是吃大闸蟹的好季节。我知道虽然五河的景色没有杭州的美，但是我希望杨毅明天如果有时间的话，一定要带着爸爸妈妈以及杭州所有的家人去五河转一转好不好？来吧，我们掌声再一次欢送杭州爸爸，谢谢老爸，谢谢。从这个音乐课开始，我相信你们不再是一个人了，要肩并着肩，手挽着手，共同去迎接接下来所有所有的挑战。眼前的这番路就是你们通往幸福的神圣大道，我知道各位应该准备好了，而这一刻最好的诠释就是你们的掌声。来吧，有请新郎新娘。
感谢你们一直的守候，一直的期待。我觉得他们的人生正因为有了大家的这份祝福，才会更加的精彩。那今天来到五合的现场的朋友，除此之外还有一些朋友因为这距离的原因，因为这种种的原因，可能没有办法到达现场，但是他们把这份祝福化成了一段 VCR 也带到了现场。I've known Nee for 3 years now. We've worked together at DeepMind, and it's been a great pleasure to work with him. He's always been just so good-natured and collaborative and positive and friendly. And I'm so pleased that he's had some time this year together with his family in China. And yes, we look forward to having you back, both back in London very soon, and wishing you so much happiness for the future. And yeah, lots of love to you all on your wedding day.正常的人了，以后有空带嘉瑞来加州玩，新婚快乐。 Hello, Jerry, this is Christopher here in London, and we were both Hillary and I so very, very happy to get your message and thrilled that you're getting married in 3 days' time. So that is a very exciting thing indeed. And I wish we could be there, but obviously it's a little bit far to go just at the moment, especially with quarantining.So that's not possible, but here's just a brief message wishing you both very, very well. I think he's a very lucky man, and she'll be a lovely wife. And I hope you have a very happy time together, and I hope we'll see you both here in London before too long. So that's really all I have to say for now, but it's sent with the warmest, warmest wishes, and Hillary, I know, would send you love as well. So there you are. All best for a wonderful day on Saturday.那我跟我们一家人呢，想给你们送一个祝福。可以的。Hello everyone， 嗨，大家好，是大家好。来祝嘉瑞阿姨和杨毅叔叔新婚快乐，好不好？我们一起来。给、okay. 新婚快乐，百年好合，耶、yeah. ！Congratulations。Oh my god, you're getting married. So lucky. And stay cool. That's the most important part. 亲爱的易和嘉瑞，真的很替你们高兴。恭喜你们步入人生的下一个美好阶段。虽然我们没有办法到现场祝福你们，但希望你们能感受到我们满满的祝福和喜悦。祝你们新婚快乐，永浴爱河，要幸福一辈子哦。So happy for you. We hope that you spend a great wedding day and then you spend a happy new life with your wife. So, congratulations. Bye. 这是从美国加州向你们发来的祝福。祝杨毅老弟和弟妹新婚快乐，白头偕老，永结同心。祝一哥新婚快乐，永远幸福。I was so happy today to hear your news. Wishing you a wonderful life with many, many smiles to both of you. Hey, Johnny, Yee, congratulations on your wedding. I'm so happy for you too. You know, I've known Yee since our time together at UCI when we were both working on our PhD. And I've never seen him as happy as he is now with you, Johnny. So I wish the two of you all the happiness in the world as you begin your life together as husband and wife. Congratulations again. Hello, Yee.I'm fat again. I'm sorry I don't have the hourglass you gave to me, but I'm out of the United States. Congratulations on your marriage. I'm so happy for you. You are so cute. Congratulations, Yee, on your marriage. I wish you and your wife a happy, healthy, and a joyful life together. Lots of love from me. 小易，今天是你们大喜的日子。我们一家人祝你和嘉瑞百年好合，永结同心。祝杨毅叔叔新婚快乐！那我觉得这个视频超级的暖心，来自于各国家的朋友和同事。那刚刚特别是我看到第三个的祝福，应该是艾尔顿老师送来的祝福，我觉得新娘应该有机会把老师带到中国来，让他感受一下我们中国的文化和美食，好不好？那今天真的现场是满满的感谢和感恩，所以音乐出身的新娘决定用一首
演奏来表达心中的感谢。各位想听吗？想听的话掌声再热烈一点好不好？ OK 吗？真的要感谢嘉瑞，我们带来现场这么美的歌声。那当然，感谢完了大家之后，接下来我们要感谢一下彼此双方。那今天他们为对方准备了一番话，想要在大家的面前说给对方听。我们是一对幸福的小夫妻，在父母和家人的呵护下，享受了两次美好的婚礼。也收到了无数来自亲朋好友的祝福。希望我们带着这份祝福，铭记我们的誓言，孝顺父母，敬重家人，坚强乐观，真诚宽容，同舟共济，相爱相通，热爱工作，热爱生活，不断成长，成为一体，成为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我知道这番话虽然不是很长，包括今天到场的一位小朋友都可以轻易的说出，但是想要做到很难很难。记得在过去的三年，好多事就像在昨天一样，一起
有了自己的小家，一起去装潢，一起为之奋斗，哪怕再过十年二十年，一定要记得今天10月23号许下的这方诺言。因为有句话说得好，叫做不忘初心才能方得始终。那当然今天幸福的诺言，我觉得还需要两枚小小的戒指。今天这两枚戒指我们特别有幸请到了应该是新娘的弟弟和妹妹为他们送上来吧。对，先把戒指交给姐姐和姐夫。我觉得应该给姐姐拥抱一下好不好，妹妹来吧。你看 姐夫特别棒，一人准备了一个大红包。好，这样吧，妹妹先到这边来一下。拿完钱就想溜吗？没那么简单啊！这个红包不是白拿的，要给姐姐姐夫说一段祝福好不好，从妹妹开始来。我非常幸运有如此优秀的姐姐和姐夫，希望他们以后在事业上顺风顺水，然后家庭美满幸福啊！谢谢大家。祝我的姐姐和姐夫新婚快乐，愿他们在今后的日子里相亲相爱，同德同心，然后早日拥有自己爱情的结晶。因为我自己比较喜欢小孩子嘛，然后我姐姐姐夫要在国外生活了，希望你们以后有空的日子里就是常回来看看，带着自己的小孩子回来看看，然后让我也逗逗他。好，谢谢。弟弟你好像还忘了一件事儿，刚刚没有跟姐姐拥抱，姐姐会吃醋的你知道吗？来吧，拥抱一下姐姐。我觉得真的我特别羡慕有姐姐的人，为什么？因为受欺负了可以找姐姐倾诉，特别是没有钱花的时候可以找姐姐。我觉得姐姐和姐夫永远是你们的学习的榜样好不好，朝着这个方向一直向前。来吧，我们再一次掌声欢送弟弟妹妹，谢谢。来吧，二位面向了对方，把这枚戒指拿在你们的右手上，赋予它爱的温度。弟妹戒指可以戴了，掌声好像也可以拍了，谢谢。好，第二枚戒指，希望嘉瑞以妻子的身份把它戴在杨毅左手的无名指上。戒指戴上手的这一刻，我们要恭喜二位正式的成为了丈夫和妻子，也恭喜嘉瑞，从这个开始你可以向我们大厅的所有家人正式的官宣，你多了一个新的称呼，就叫杨太太。所以杨先生，要不要当着大家的面给你的太太一个拥抱，你说呢？新婚快乐，二位一定要带着今天现场所有的祝福，一定要好好的幸福下去。我觉得每个人来到这个世上一定要学会一份感恩，感恩着很多人，感恩着很多事儿。当然最重要的感恩着爸爸妈妈以及身边所有的家人。那接下来的时间，我想把新郎新娘的爸爸妈妈请到这方舞台，在上台之前我也希望大家把目光聚焦在我们的大屏上。那新娘给今天现场做了一段视频，我昨天晚上没有猜错的话应该是12:19新娘还在做，各位我们来看一下好吗？
这一刻我觉得最少不了的就是父母的这份感恩之情。两位阿姨今天穿的都特别特别的好看，两位老伴也今天特别帅气，所以我希望请他们登场的时候，各位掌声一定要热烈一点，好不好？来，掌声有请。啊，刚刚我看到两位阿姨特别暖心的一个动作，手牵着手，真的像是一对好姐妹。从今天这场婚礼之后，我坚信五河和杭州从这刻开始不再有距离，而爱一直都会在。刚刚还有一个细节，我看到阿姨跟叔叔上台的时候跟儿子握了一个手，好像是合作一样。昨天下午我了解了一下，应该杨毅在十几岁的时候就离开了爸爸妈妈，在外求学打拼，有了今天我觉得实属不易。我觉得在一般的婚礼当中，主持人一定会让新郎新娘给爸爸妈妈去鞠个躬，但是今天我临时想换一种方式，我想让两个孩子拥抱一下爸爸妈妈，好不好？来，杨毅包括嘉瑞给爸爸妈妈拥抱一下，没有掌声吗？各位在外求学，但是记得再忙都要常回家看看，永远记得五河和杭州是你们永远的家。在今天的现场，在昨天我还跟叔叔开玩笑，我问跟阿姨结婚是哪一年，他跟我说好久好久了，可能都记不清楚了。在那个时候结婚应该是超级简单的，根本没有像今天我们现场这么华丽的一些布置。包括有了孩子之后，在很多人的眼中，叔叔阿姨他们都已经是老夫老妻了。所以今天我临时有一个想法，我想让杨毅的爸爸来抱一下杨毅的妈妈，大家说好不好？好不好？掌声热烈亲一下。我的天哪，你看叔叔特别棒，好事成双，亲了两下。这个应该是法国，应该是这样见面，是这样打招呼吗？好 ，OK， 接下来我们要到一下今天的客人了。好，杭州的爸爸抱一下妈妈好不好？各位，掌声有请。今天在新娘的手上有一束特别美的花儿，今天我跟新娘商量了很久，其实这个花当中有个小机关。好，来，辛苦一下我们的工作人员，就交给新娘吧。我们把这个小机关打开。今天这束花我们就不送给现场的一位幸运的朋友，因为他想把这束花送给两位爸爸。对，我们先打开，因为这束花呢，是用两束非常小的花合二为一，成为了一束大花。那今天送给爸爸的目的在哪儿？相信大家也猜到了，对不对？要转送给两位妈妈，因为妈妈开心了，我觉得也是孩子的每一份心愿。好，杨毅拿一束花交给爸爸。对，来，给爸爸这边。好，嘉瑞给爸爸。正常送花啊是要一个动作的，但是今天呢我们就不加这个动作了，直接送好不好？来，掌声一起见证。希望妈妈呢永远是爸爸心目当中那颗永不凋零的花，特别是两位阿姨，我祝福你们今年十九，明年十八岁，好不好？同意的话掌声再次支持一下好吗？谢谢。 OK， 那今天幸福的一家心中呢也满怀着一份感恩，所以他们决定用六杯酒来感谢各位。那这杯酒按照我们中国的传统，我们叫做交杯酒，所以今天呢我也希望爸爸妈妈跟孩子们一起来分享一下，三个小家庭一起来喝这杯酒，这样吧，我教一下叔叔阿姨。好，新郎的爸爸妈妈面对面站好。好，对，面对面，面对面，好，面向着叔叔，然后挽上叔叔的胳膊。哎，好，然后杨毅和嘉瑞我们一起。好，来，杭州的爸妈也一起。好，掌声一二三开始。好，先喝一小半，来，第二杯面向大家。我看到嘉瑞已经喝完了是吧？这样吧，我们让妈妈给女儿一点点好不好？因为这是幸福的传承，然后杨毅再给太太倒一点点，这是幸福的传递。
好，然后我们让漂亮的新郎妈妈再给女儿倒一点点，恭喜您今天多了一个女儿了，来倒一点点，这样我们才会成为幸福的一家人。 OK， 那第二杯面向大家，我也希望各位把您的杯中酒举高一点，好不好？这个杯子举得越高，2021年就会发大财，家庭事业爱情都会步步高升。好，我们来喊一声口号啊，怎么喊？新婚快乐，来准备，祝愿杨毅、嘉瑞新婚大吉，今晚谁在说吃鸡？你不能吃鸡，宝贝儿。今天晚上有一个重要的事儿，叫做洞房花烛夜。三二一，干杯！尊敬的各位来宾，各位亲朋好友，大家中午好。在这金色十月金秋送爽的日子里，在这美丽的淮河之畔，在这优雅温馨的维也纳大酒店金色大厅，我们给儿子杨毅、儿媳妇李佳瑞举行了隆重的婚礼，我感到非常的高兴和幸福。我感谢我的亲家和所有的来宾亲朋好友，你们能光临亲自来祝福这对新人，我深深的感谢你们。首先感谢我的亲家把宝贝女儿培养得这么优秀，并亲手交给了我的儿子，从今天起他就是我的贴身小棉袄，我会把他作为亲生闺女来疼爱。其次是各位嘉宾亲朋好友，你们能亲临现场感受这对新人的喜悦时刻。最后是祝儿子媳妇新婚快乐，幸福永恒。祝在座的来宾各位亲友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我的天哪，昨天我跟阿姨开玩笑，我说阿姨你再年轻个20岁，这个一定是一个好的主持人，今天特地一定把我这个饭碗抢掉了。阿姨说的好不好？太棒了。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请叔叔压轴代表的总结一下，说两句感谢，来吧，掌声有请。各位来宾，各位亲朋好友，大家好，感谢你们多年来对杨毅的关心、关注和关爱。刚才杨毅妈妈送给大家的祝福代表了我们全家人的心意，我就不再重复了。希望所有亲朋好友在座的来宾们，你们吃好喝好，享受这一快乐美好的时光，谢谢你们。啊，叔叔说的也很棒。刚刚在妈妈的发言当中，我听到了一句话：从今天开始，多了一个非常温暖的小棉袄。也恭喜您多了一个这么漂亮女儿。这样吧，我们给嘉瑞抱一下，妈妈好不好？来。啊，真的，希望你们的幸福的一家，今后的生活越来越甜蜜美好。这样吧，叔叔阿姨辛苦了，我们到台下休息一会儿，好吧？谢谢。叔叔挥手的时候，阿姨挥手的时候，为什么没有掌声呢？各位，好吧，掌声送给他们。OK 了，今天真的感谢各位能够来到他们的婚礼现场，在婚礼的最后一个重要的环节，因为他们跟我说，今天现场都是他们生命当中最重要的家人，所以他们希望把这一刻能够记录下来。我们今天有两位非常专业的老师能够拍出现场非常漂亮的图片，来，二位，我们牵起手，走到T台的正中间。
来，老师准备好抓拍最好的角度，来，一二三。好，再一次恭喜二位，也请大家入席就坐。那今天的这场婚礼到这儿就要圆满礼成了，二位转过身来吧，向着前方一起奔赴，来，掌声欢送。我们请到第一位助阵的嘉宾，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他是新郎的舅舅，同样也是来自于中国音乐家协会著名男高音演唱家曹春波先生，为大家带来两首歌。第一首歌我觉得特别好，叫做《欢聚一堂》。来，先鼓掌，好，欣赏，掌声有请。祝这对新人永结同心，幸福美满。一首《欢聚一堂》送给你们。走到哪里，走
舞蹈艺术中心的创办人宋竹青老师，给大家介绍一下岳之星啊。岳之星呢，它是一所舞蹈学校，是全县唯一一家授权全球通用的北京舞蹈学校。考级专业的十字教学，那我们请到宋老师为我们带来精彩的欢儿舞蹈，来掌声有请。 Thank you.
接下来我们再次给大家介绍两位艺术家。首先第一位，他是来自五河县四周戏剧团团长、国家二级演员张成英老师，以及来自于我们的五河非物质文化遗产民歌省级传承人薛胜友老师，为大家带来精彩的歌曲《詹十六》。各位想听的话，一点点掌声，有请二位登场。走上舞台给大家演奏另外一首歌曲。他们从北京走向了国外，杨毅呢从北京的清华大学走到了国外深造，永远要记得自己是中国人。那接下来的这首歌曲我觉得特别的有意义，因为它的名字叫我爱我的祖国。来，掌声有请嘉瑞。
谢谢谢谢，掌声再次送给他们好不好，也送给我们的伟大祖国，祝他繁荣昌盛，谢谢。两位先休息一下吧，谢谢。好 OK， 那接下来呢我们要给大家来发一些小礼物了，来给每个宝贝一人一个，对，拿到红包的就可以自己下台了，来从这边下台了好吧，谢谢。好，每个人都有啊，不要抢，每个人都有。到这到事业有成，到金奖，你看多高兴！谢谢谢谢，我少一个。啊，杨毅，哎，这是人生两件大事都完成了，加油啊！你加油得了，小时候有人打你，你要加油得了。好，你们都吃好喝好啊！好啊，好嘞，好嘞，好嘞，谢谢，谢谢，谢谢。多长时间没见过你了？好，恭喜恭喜恭喜！好，我们幸福干杯！啊，恭喜！我看你，我叫张大姐，看你还是年轻。哦，你看，看人不在行，哪会说话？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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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好，你们一定吃好吃好。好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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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你们都吃好喝好，谢谢你啊。好，好，好，好嘞。好嘞，好嘞，吃好喝好啊。感谢啊，就是祝福长了，哈哈哈哈哈哈！谢谢谢谢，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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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我不是专业歌手，所以呢，刚刚说还是要给大家唱一首，那我唱的歌可能没有舅舅包括张老师和薛老师唱的那么的动听，专业级别的，我唱就是带着大家欢快一点，好吧？你是我这一辈子最美的玫瑰，我美了美了美了，我醉了醉了醉了，谢谢你这一辈子能把我做成我喊一，你们喊二，我喊三，你喊四来一。美了美了醉了醉了，也希望大家今天中午能够不醉不归，这样跟大家配合一下，虽然没有红包，但是呢我希望我唱一句美了美了，大家来唱一句醉了醉了好不好，哪年的声音大今年一定会发啊，知道秋风瑟瑟准备好来，我唱美了美了唱这个歌，美了美了美了，这边一定发大财，鼓励一下，你再来一场。美了美了美了，恭喜你唱醉了醉了醉了，美了美了美了。那我们同学来也太激动了，那您年轻人好几年没有。我俩就当你做饭。